去了？我大概洗不去了。哎，不要老太婆挂在嘴上，邻居听了都不通情理嘛。哼，啥个经理？经理这多少钱一斤？你自对噻。哎。这几只篮子能卖多少钱？有几只篮子点就发臭了，恐怕别问这几只连买帽子的本钱都不在港在。这个家呀，靠你上手，本钱再多也是个无底洞，老的不是，小的不讲，大缺八十，早晚几句吧。你呀。早起来染个不停，还不一吃哩。你，我说啥啊？我讲了半天，你还不吃啊？你想早饭啦？好，我不听，我回去。那么我得向梅老板家本钱，你看你去早饭吃。那这是蛋，你吃吧。阿干，快点！啊，来了。妈，我去了。你到哪里去啊？今天买点盐。啊，买好盐早点回去啊。花洋洋嘛，好，菊花姑娘，
多少一张啊？2个铜板。哦，2个铜板。买孙哦，买孙。真有啊？不要，这是好孙。老妈妈，你买孙啊？这是好孙啊。哦，这孙很好，就是铜板不够呀。你喜欢就拿着吧。这怎么好意思呢？在你守护自家的拿着。哦，下，最好。下。哦，老妈妈，好。这个好呀，好啊。大爷好的。来花样吧。哟，好漂亮的绣花，宋洁金哥哥这下子什么？拿来卖啦！你们这鸳鸯学得像我弟一样，得真法。花绣的好看，这人长得更美。你们想做啥？卖菊花，卖菊子啊！要卖你这个人嘞！来孙喽！3里老黑龙家乡是你啊！你看，这脸长得真厉害！大家我们买，众目睽睽，光天化日，尽管讲。他娘的，大人喜欢，关着屁事！如果兵有人修，死不兵有人管，我让你滚！你那三个老家，我来死！当然。姑娘快追吧！快追吧！三里大哥啊！大姐，你慢些。好，你今年有为这好子，我可侬啊，要教勇噻。教勇？刚才那个姑娘啊。大姐，你在想些什么呀？哟，不要假词假爱了。咱一道动身嘛要去山里，修嘛要讨真理，不错的呀。我啊，苗头已经割出来的。你是刚才那个姑娘？我这山里人，人家呢？山里人怎么了？哟，我可浓啊！但是我还不知道他姓任名谁，家是哪里啊？这用不着侬担心，这月经几十里，这家有侬，那家有女，巧子都被光棍寡妇，我肚里都有一份西藏呢。大姐我啊，我是靠这样吃饭的嘛。三里大哥，空白空是没意思的，侬哥哥有啊？你是杨姐？有。那么媳妇10块银呀。好。那好。哟，刚好个生啊！
是第一次看到你。你洗口拿着吧。好。这两天实在忙，都那天想等我上干嘛小菜。哦，3天，这你回应啊？3天。啊，梅老板，梅老板，你再加我一次吧，我生意做好，新账老账连本带息1万元。哈哈哈哈！呸！你也想赚钱？哈哈哈哈！我看你呀，回去了认真倒霉倒到头顶心灾，农能赚钱，我每次倒着来下，回去归。你怎么了？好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大哥，哦，这就阿哥，哎呀，你小心嘛！那么现在没力气来咱收个钞票啊！娘啊，老板，他年纪小，没爹没娘，你去银行不要打了。啊？好，看在姑娘份上，挑水去。大哥，快醉吧！来，快醉啊！阿哥，我醉了。阿哥啊，这是你妹子？你想嫁钱？是啊。3天之内我送钱上门啊！真的啊？多谢梅老板，多谢梅老板。这件事正好冒出便宜，价钱便宜，快买呀！这便宜的好啊！嘿，这已经够便宜了。表一次啊好。去看看篮子吧。看看。走吧。来，拿出来瞧瞧。上妈妈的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走吧。阿宝。怎么样？梅老板3天之内送钱上门。真的呀？我送上门。是啊。那么好的，回去见夫妻噻。宝宝，去呢？
回来啦！哎，哎，爸爸，哎，快吃完吧。哎，娘，吃好饭，我请你检验。哎，鱼吃菜饼，凭什么不让我们吃饭？我不吃。吃一点算了。我不吃。哎，都18、9岁的姑娘了，还那么任性。你不在这里过一辈子，省着点啊！娘，老省着点，省着点。我可以走。你怎么办？梅老板亲自送进上门。哟，我帮妹妹送家一道，这里碰到你呀。夫妇妻俩出门一对，回家一遭。咋就不讲？侬更加漂亮噻。看样子啊，又要嫁人了。哟，要喜快了，老太婆了，想嫁一嫁嘛。今早上哪里发财去啊？我是特地找你呀。特地找我？哎，我儿子玩笑，还不到他老婆个辰光啊！我儿子玩笑，小姑却不小呢。哦，有人讨你做媒？啊，抱妹妹。
是呀，娘，商量一下吧。还要跟老太婆商量，他能把你妹子养到老。要是这天不肯去呢？父母之命，妹子之言，长兄为父嘛。我这个少少质量也得说。这花姐拿定样来。好，先付8块定样，18丁丁就这样敲定了啊！不是大样，分文不能少。侬放心。胡大哥，胡大哥，胡大哥。哦，是小宝啊。这是我娘叫我拿来的。哦，妹妹一到，叫她当点心吃。小宝啊，你有个娘，真是好福气啊！好，拿几个吧。多放子，当妹妹吃保险，和为你讨老婆多出点力气啊！你这调皮鬼！大夫，大夫，三叔，大夫，哎，我给你3亿找了户人家，哦，让你去做招财女婿。去做啥门女婿？不去。哎，大夫，你又忘了你是外来户，你爹娘挑着路担逃荒到这里，历经着人家的天家，踩着人家的地，你这是深山狼哦，谁愿意嫁到这里来？你就不要挑挑拣拣喽。他们看不起我啊！我就是要讨个3亚的姑娘，让他们看看。不要打发天色梦啊！有个3位姑娘已经上大吉在。三叔公是真的，妹妹就要来了。小宝，大夫，可你不吃吗？什么味道？哎呀，哈哈，烧完不放水，本命烧成水。胡大哥想老婆嘞，小宝你哈哈，胡大哥想老婆。还有结束，这里小子不错，你嫁到哪里呀？你不好想嘞，你还是带你去吧。你倒是说话呀！哼，好心给你找了份婆家，你不去，想拉在这里过一辈子啊？做梦！你啰嗦了半天，要去你自己去，我是不去。啊！叫我去啊！阿哥哎，你个晦气鬼，侬听听，叫我去嫁给山里了，这种没规矩的话也不说得出来，老天没眼啊！哎，不是说你人不好，这样的大事也给我商量一下。商量？同你商量？你只要去买，买的是啥事情？哎呀，算了算了，不说你，哎。你们一老一小想来欺负我啊！没个便当。
此事能成功吗？一定成功。哦，说话是，只要人知多，能叫鬼推磨。如今这个世道啊，怕就怕这越见越是四个字啊。你算是明白了。也是的，梅老板能亲自送进到我们屋里来啊，是看得起我们，少来不可马虎。也是的。老太婆，快上这网店。哦，来了来了。啊，梅老板，来了，请啊，梅老板，好了好了，好。哎，不要客气，不要客气。哎，你进来，可以。哎，好，来，吃早餐啊。哎，阿嫂亲自上早，辛苦你了。没什么。哎，为何不见你家灵梅啊？他在房里绣花。哦。梅老板，稍等啊。哎，好。他把节目拿来。金家很客气嘛。老太婆，快稍晚一点。哦，还雇了一个老佣人。
早晨辛苦呀！梅老板，来跟兄弟呀，那这是200大洋的银票，要用随时到钱庄去取，拿着啊！梅老板，这么大一个数字，随我他玩不起呀！阿根兄啊，这银票是梅老板送给你的。哎。跟兄弟啊，这200银钱的银票算是小意思啊。等灵媒过门的那一天啊，再给你一个大数啊。以前的账一笔勾一销，以后缺点什么，尽管开口啊。梅老板，你是啥？我没。阿根兄，只要你每次和老板一认清，喏。再给你这个手啊！哎呀！梅老板，让老前台有容人也不一样。哎呀，梅老板，对不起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你要叫人家当的吗？你为什么不走啊？梅老板，这银票我不要啊！误会了！哎呀，老太太，哎呀，不是在做瓜子吗？梅老板又不是故意的。是啊，误会了，我不晓得是咋么样啊！你这个怪！哎呀，你管，你管，算了，好，你是，好，金阿根，好啊，你欠债不还是我人头，我告到官府向你有罪。
要来的人，梅老板也别再要人，这是真心不让我们母女闻名啊！我这一岁，你该怎么办？听天由命，只要你到了府口，为娘死而无怨。娘，夫君。花不香。
对了，啊，娘，在吧？我醉了。啊，娘，这时间你累着，你打着，路上好用。娘，快醉吧。娘，去吧。好啊，是老太婆脑筋动得蛮好，偷偷把女儿放跑，男人让我们来做啊！哼，没个便当。阿哥，你也走，到外面做面香去。山里人不肯写，梅老板也不好养，万一闹到家里来，上次老太婆去当家。哎呀，娘家头个年纪，万一……哼，啥人叫他放着女儿？两队夹攻，上头我就在。那，哪个？谁？我送你到城去。老太婆，孩子抱去。先生，我算个名。好，侬请坐。啊。请把私人的日报来。啊，今年20岁，这样7月13日未日生。这个话来，大姐，侬是为日之阳。侬阿婆和小姑是应日之虎。哎呦，大姐，侬屋里是上下和睦？哎，我还和睦嘞。哦，这里个咯相貌不得。哎，是个，都不能先生吹倒的。先生，快讲下去。好，各位大姐侬听哦，慢慢逃来。哎呀，宝宝啊，宝宝，快起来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也是他？刚才我啊，真记得我是家做对了，说你先生说的真正，你这个没有习惯的老东西，今天把吃不好，要是爸爸碰碰，你玩死要好心啊！这个人家被你搞得七颠八倒，你还不高兴啊？我怎么啦？我丈夫为你出门都在，你就想没正来是吧？啊！你想鬼等我，打死我！老天啊！
那么个前台姑娘到这来把金安给弄上来。老板，俺跟也逃得无影无踪啦。哼，逃得了和尚逃不了庙，想叫我做日本生意，想都不要想。我看把老太婆拿来抵债吧。啊，混账哟！我要老太婆来养老，我要姑娘生儿子。哎呀！美婆大姐，这是定亲节，晚有一包，等娶亲时再付吧。美婆大姐，这是山里人的血恩情，事情一定要办牢靠呢。哟，三子光，我见过话做事，从来是日本上官务局硬碰硬过，你尽管放心好了。我听人说美婆是疑心雅务好个嘴。呸！小兄弟啊，侬不要趁我美的好啊！你经常去跑过山上了毛的，吃过文化鱼那的，吃得个是啊，不会做个啊。山外个姑娘愿意嫁到山里来，心意总不踏实。呀，这就是缘分嘛。可你们呀，那是仙人下凡喽。三子光，你并不是菜的，花轿一到，叫你快花一起拜托美婆大姐了。哎，下面姐不可忘家。咸阳一到，给你红包。好，吃过中晚，我马上去走。请坐，请坐。哎，点心们早起来，咱们跑出来。我是定亲来的人。哎，等我被老太婆放八个了，我一定该多年轻啊！啊，啥？您都到这了？哎，我离龙在7点8到，小肚背的高，2点发个皮啦。你不能做什么，当初就不该说我听呀。我是在山里老面前吃了大话，夸了海口的，你不能叫我在美丽等美讲呀。有一个办法呢，要不管你领养，
呀？什么事情？那个老太婆也不管。老太婆，哎，阿伯，我倒有个办法把个老太婆啊？事情这么大，有个办法？难道上在把花花的银子从你手中掠走？哎呀，山里老好对付，头头头脑，哎，到里面去商量啊。哦。大概呀，大婶，大概呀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大婶，老半夜我来气消，不要我了。唉，这么小年纪，王爷的日子可这么苦哦。快去吧。大婶，我来拿。啊
这里，来嘛，新娘子的袍难为情。我那去长过肚子，进行了肚，这可长肚。妈，今天为你做50岁大寿，媳妇得的就做生日。是啊，就做生日，我记得晚早。关系不过于有我越长岁嘛。晚的位置。妈，水已经喂够了，我去关起来。鸡已经金笼了，妈，你就不要操心啦。妈，不，我不会下去。今天呀，是一定要和你。妈，今朝是你的50岁大寿，媳妇今日被长寿去，一定要和你。男的媳妇为君送，娘的娶老一笔去，人世也相逢时，是与家人。不成为妻别喝了这一杯，好，这个酒我应该喝。妈，阿宝你也喝。来，你去看。今天要是阿根做卷在家，一家人高高兴兴，那该多好啊！小心婆婆两杯酒，你大人不计小人多，里外操劳你最苦。再晚了，我老了，这个家要靠你们啊！妈，不，我在这还不下。哪能是喝一杯呢？应该人少啊！我不能再喝了。你不喝这杯酒，是不是来我的罪？这个不，妈。好婆婆，亲婆婆，两一婆也懂，夜饮3杯长醉酒，当年的你不惜。
条。那是。我看天都快亮了，索性将新娘歇歇，等到天亮了就大堂成亲，好请乡亲们再来热闹热闹啊！对，3个这2个，快我新娘就往里歇歇吧！好。乡亲们啊，请明早再来吃喜酒啊！乡亲们啊，请明早再来吃喜酒啊！辛苦了，真是要来啊！多谢。大夫，你也忙了几天，起来了，进去歇歇。啊，我不来。啊，傅大哥，事情办成功了。哥哥。美国大姐，辛苦你了，多谢了。不客气。美国大姐，你歇歇。我就坐在这里风凉啊！你们忙啊！好。大夫，到辛苦去了，3哥，
哎，切啊！
看来真是命苦啊！哎，深更半夜他神机神速，他会不会去？大夫，大夫！
个骗了，大娘她被收买了，我是没爹没娘的撮合一个，他是水尽气力，有家难归。今朝我请诸位乡亲作证，大娘。我们一起走吧大洋，我埋下你这老娘亲。娘，乡亲们，这个媳妇，对，金先生应该喝一杯，来一杯，喝一杯呀！来，大家滚一杯，来，喝一杯，干一杯，来，好，来，乡亲们，你们都是好人，好人呐！
娘，大夫啊！娘，带你找着粮，不要冻着了啊！大夫啊！哎，这么早就才去了？娘，才能的草药，给你止瞌睡。啊，我去拿碗去。哦。大夫啊，快去完吧。哦。嗯。啊，你。哎呀，我年纪大了，碗还洗的好。洗的好。娘，哎呀，给了。啊，梅老板啊，好啊，哎，好。哎呀，第八个，这一趟辛苦你了啊！梅老板，哎，你看，前面就快到了啊！你事情尽管吩咐。好。原来比这要人。跟家去了。梅老板，第八个请，我来请走。今天没有空。你是还钱还是交人？你自己说。哎呦，梅老板刚凶不杀了，神马已经跑了，家咱妈有个主，我男人已经出门了，我又没向你嫁接了。哦，还想哪张？第八个，你看呢？他王子。梅老板，第八个事情好商量的。现在我没钱，等阿哥回来，马上送来啊！哎，阿宝姐啊，侬记性嘎差，马伯伯的钱不是好怕用上啦？这想点啊！我去拿啊！这个女人呐，敬酒不吃把酒嘛。哎呀，我受苦了，从来当生意当苦啊！阿宝，阿哥呀！刚才的事我都看见了，你受委屈了啊！老板啊，哦，好，那就最好啊！我请客你，请客美容针，怎么样？好，哎，第八个，这次是辛苦你了，我一定请客啊！今早一定放心啊！哎，儿啊，哎。灰气鬼不知跑到哪里去了，老太婆也不见了，累这个老婆在家生活，挂真是个灰气鬼了。老板啊，等我当今得到美子回来再洗礼去。好，
事才能成功，我重重有赏。佳佳，好，哎呀，一定要当心到，一定要当心到，哎，你要干嘛？娘。咱能量好吃噻，一个不得劲的老太婆，用得上你不吃不喝费精神。绍兴家园个路，娘年纪又家大，在路上你也不拦住他。耶，加生在他的身上，我哪个混得了？你，阿根哥，阿根哥，来来，阿根哥，来来，阿根哥，快快快，阿根哥，啥事体？鬼头鬼脑的。啊？你怎么知道的？我亲眼看见的，骗你是乌龟。这个贱货！哼！医生，娘在哪里？你娘在哪里？我哪个晓得？你还来骗我！这个坏吃鬼，今天吃了包子蛋呀，尽快打我了！这子不够了！你打呀！娘在哪里？我就打死你！你往哪里去？我的三相思千上你，一腔大真金车8千里长。今日要问我当是你，我今日在靠头白老。今朝阿哥啊，整个怕哭嘞！不要打，不要打！你快上！娘到哪里去了？不然我就打死你！我是姐妹不走的地方。姐妹不？好，回来逮到你身上！哼！阿哥哥，在这里。姐妹们，快开门！开门！姐妹们，快开门！阿哥哥，你看。啊！哎！
姑娘醒醒，姑娘你醒醒，姑娘，姑娘你醒醒啊！你醒来了就好了。姑娘，世上一路千万条，你为啥要？哎，我没有路可走。哎，话可不能这么说，天无绝人之路嘛。你的外甥大哥。嗯。哦，你是绣花姑娘。哎呀，姑娘，你大哥，这次你不该救我。哎，见死不救，我还能算人吗？看你浑身湿淋淋的，怎么回家？啊，快问问衣服吧。啊，家，我是回不得了。那就先到我家吧。啊？我是你和我娘一起子。真的？是啊，是啊。山里人从来不会说谎。啊，那，哎。
不早了，我们走吧。姑娘，快走吧。姑娘，快追呀！姑娘，快追吧！怎么害怕了？走！这是我的家，我们走吧。娘，哎呀，大夫啊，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我去拿碗去。娘，我在路上救了个人。啊，人啊，快叫他进来吧。快进来吧。娘，我去拿碗。你到娘去了吗？娘去已经不死了。娘，你怎么会到这里来了？自从你花叶开去家门，你早早变本加厉去。
快起来！你来了，娘就放心了。嘿，那啊，娟儿，北大府的袄已经在冬天了。娘总想，那一大府，我们母女俩恐怕早就不得人世了。娘，这话我都听过几十遍了，讲过了就不能再讲了。唉，做娘的肚里心事哦。娘，我有眼睛看得清楚，我有耳朵听得明白。哎呀，凡是这个讲的就闹的。哎，娘，哎，我看，哟，哦，娘，哦，娘不死了。快醉！哎呦，快醉！快醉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快醉！哎呦，哎呦，阿根兄弟啊，你娘是你老婆嘛的，与我有相关啊。再是八个天的十来栋哦，怎么能要得回来呀？不是，但是你出没话差，将山里人好骗，我不会骂掉婆婆的。耶，你这是给我里头兵嘛？你是姐姐还良心，你反而又去上天里，你当没拉长，吃得还人，你呸！哼！不要吵了，就快睡。哎呀，要不就当着你的接头棍。哎呀，阿三。像你这样的人，生日功也没有，就快醉。欢喜来自好上吊。
开始。小兄弟，这里有几个铜板，请你马上去，你放我回去吧。你骂人良心骗银子，满路回去挖金子，带着大盆鬼母子上火盆，你滚到人家呀子，有这新吃老这飞进多的啊！哦，不要紧，只要能把过到，我来得及。哎呀！